10月是台南文资月，台南市文资处是办真侪活动，包含互民众了解逐间庙寺的历史，会当实际去体验抽摇签。行政宫就表示，因庙内的摇签目前是已经有360首，是全台湾保生大帝庙当中上界侪。 每一个学员手提学习单，哪听导览员讲解，哪找找临位答案。每一间宫庙就哪亲像博物馆，为了要互民众充分的学习，台南市文资处运用北区公所、参清华大学所开发的教案，伫咧树顶行政宫办现地教学课程，除了带学员入捌历史悠久的牌匾、门神甲壁刀，另外嘛，互因实际体验抽摇签的文化。文资处办的这个活动，然后就是可以让专业的人来带领孩子，就是能够 用更深入的角度来看，透过跟这些场域的互动，然后你真正去亲近他们、认识他们，那透过一些比较活泼有趣的一些数位体验啊等等的，让你就是重新去了解说，他过去可能曾经其实是这样子一个脉络而来的。先向大道公禀报了后，手铿伫咧按倒，用香10枚，到尾才开始抽签，就要3个上杯才准算，这就是抽摇签的过程。这项传统文化到达上百档，庙方表示，传统摇签敢若330首，在地中医师高国钦发觉现代有真侪文人病，用10档去研究收集，佮跋杯请示，落尾替庙加增加30首，嘛弥补100档来摇签文化的短暂。百姓对宗教的信仰除了这个精神上以外辛苦病痛嘛是会来找保生大帝。咱保生大帝拄啊是这个医神。 所以对医药方面，我也是真内行。俗语讲，也得神，也得人，庙方提供抽摇签的服务，互民众会当心安。不过，嘛有建议讲，身体若是有各样，嘛是爱找医生甲特动。文资处伫文资会办一系列趣味佮轻松的活动，希望互民众用不同的角度来看本土文化的面貌。记者李成武台南采访报道。